昨下晡北宜公路北南路段有重型机车涉落哦，警方调查发现讲，台电的外包厂商因为施工封闭部分的车道来进行交通管制，也毋过交管人员说开放车辆通行。台电是表示讲，应该是交管人员的疏失，也毋过车祸原因哦，爱个厘清。下动交通帮放行车辆，工作人员在场引导，其实已指示通过，也毋过往头前骑无几公里。同一个车道，一台重机正面骑过来，两台车拢相背负，正面对撞刹车，一个人骨头直去送医，另外一个人也受伤。双向同时放车，导致2台大重机对撞的事故，造成罗姓、蔡姓2名骑士摔车受伤。车祸地点伫北宜公路，就是有名的财务湾一带。台电的外包商车5下昼2点外，当日修正路球，找移交来现场交管。也毋过受伤技术控诉，照指示通行也是小龙。我们的外包厂商是有请义交帮忙指挥交通，这个义交指挥还有在整个沟通上确实是有点问题，有什么缺失我们会依照合约来跟厂商寄发。台电初步了解。承认交管人员沟通出问题，也毋过车祸详细原因有待警方厘清。防止控野后的移交，原定车6早起到派出所说明，将机会说不出现。我们下午的时候会去检讨说，这个台电公司他们在交维的部分有没有一些不足的地方。那请他们改善完了之后，重新提一个这个交维计划。公路局目前已经退销许可证，下调开检讨会期，请施工单位列席，后手要重新提送交通维持计划，经过审核许可了后，才会个核发施工许可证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